好，下面请您欣赏相声《脱妻献子》，表演者正好，谢天顺。哎，德云社的相声专场，一场啊接着一场。是谢天顺老师上台来，大家给他热烈鼓掌。哎，朋友们喜欢。哎，谢谢各位朋友。作为一个晚生后辈，我深深的懂得刚才所有的掌声都是给您的。不，您太客气了，不敢这么说啊。这个三楼的朋友们掌声是归我的。哎，谢谢你们。我上面凉了点儿。行了，别冻着。喜欢您。那是喜欢什么呀？谢天顺老师，嗯，是我这辈子最崇拜的两个伟大男人其中的一个。哦，您把我捧得忒高了。真话呀。那位是西门庆。哎，啊，行了。好，你再佩服我抽你，我告诉你，你这话说，你再佩服我抽你，你这生气都不在点儿上。这什么呀？那拿我跟西门庆比去？你这真男人呐！这西门庆叫真男人。您呢？您是个真男人呐！嗨，我也是做的不行，您别谢老师啊，好人啊。嗯，后台我就愿意跟谢老师说话。哎，你聊天倒可以。啊，真格的啊。咱今天说到这儿了，打个比方说。您说。就咱后台不管是谁发烧感冒流鼻涕难受，您兜里带着药呢，您能把这药给这人吃了吗？这您问他干嘛？这不很平常的事吗？谁碰你都得拿出来呀。这就叫好人。哎，这就一般的事儿，这没什么。比方说咱德云社遇到点什么困难，嗯，您打家里拿10000块钱就能帮着咱们德云社渡过难关。谢老师，这10000块钱您拿还是不拿？拿。你看看，好人。不是身外之物啊，这有什么呀？这就叫好人。呵，你这咱们俩人，嗯，合作一回，我的生命受到威胁了，您豁出您的生命就能挽救我的生命，您能为了我去死吗？能。这就是好人。死去。哎，这不行。这我给大家说段单口相声。行了，您这一句话我奔八宝山了是怎么着？什么你就单口相声了？单口相声说起来很难。不，您这问这话什么就死去，这不过去没这事儿，根本就说这谢老师人好人好的。怎么了？说了不算。哎，说好死去了。不，又不去了。哎呀，这没有较这真的。再说了，大伙买票都等着看呢。不。行了，你就别煽风了，就啊，这可以了。哎，都说啊，这是嘴上说的，这可不就嘴上说，一个玩笑啊，是不见得。怎么？啊，这个话也就是您说，我能为你死去，所有人都能说得出来吗？我走在街上，我随便拽住一个人，我就说我受到威胁了，您能为了我舍弃你的生命死去吗？这个人准能说出您刚才这番话吗？哎，你要这么说，哎，还真是，你能说出来，那就叫朋友。你说的还有点道理，这就得珍惜。哦，是，人这一辈子他不容易啊。有的人生下来可能没见过爹妈，对，有木生子吗？对，有人一辈子没有兄弟姐妹，那一独生子那更新鲜了。有人没钱，嗯，有人没房啊，是。不管这个人没有什么，但是他一定要有朋友。哎，多一朋友多古道，都这么说吗？多个仇人多堵墙。哎，这都老话了。朋友和朋友还不一样。哦，交情。朋友讲究的是，嗯，穿房过院，妻子不避，托妻献子的交情。你看您这越讲越深了，我跟您说呀，
就您刚说呢，我都不懂，您能不能在这给我们解释解释？你想听啊？不是我想听，我不明白，不让您给解释一下吗？其实我也很想讲，哎，只是没有碰到合适的人。不，您就给我讲讲这个啊，非得给个老实人讲。你要给曹云金讲，讲完了，许你能吃亏。哎，不是这讲有什么吃亏占便宜的？您就我很激动啊！您讲讲我啊！我很乐意给您讲。您讲完了，我还长知识呢。我稳定一下自己啊！您这那要讲这个的话，嗯，我得拿您举个例子。那您这可以，那我拿我举个例子。您就不是今天的谢天顺，那我是？您是20年以后的谢天顺。哦，等于又老了一块。您就是80岁高龄了。嚯，这老头可够老的了。您的艺术也不是今天这个艺术了。那这艺术也不是普通相声演员了。那到那时候您是相声大师。哦，相声泰斗，嚯！您活着一天，那就是中国相声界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哎，我都改了遗产了，您说这个艺术达到了登峰造极的程度了。对，您刚才说那都大师级的了啊。当然了、嗯、虽然你已经有这么高的成就了，是是是，但是你没有脱离观众。那我跟朋友们每天还坚持下午在德云社对面的天桥广场上露天演出。我您等等啊，这我都太抖了啊、嗯、这我还得站马路上给人家演去啊。应观众的要求啊，怎么剧场坐的人他永远是少数的呀，广场站的人那是大多数啊。哦，大家有要求啊。哦，大伙儿爱看我。哎呀，这是好事儿。你在天桥广场上演出，可那地方大呀，大家围着挤呀、啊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乌泱乌泱的。哎呦，四个人这个挤呀、啊。哎，不是我嗨，不是你这四个人至于这样还不被挤得受不了的四个人，说的呢，后头往里挤的还有俩呢。不，这天桥广场那么大地方了，就六个人在这顾求，还知你们这常年在这顾求的六个，这六个人也没事喜欢你啊。常年来风雨无阻的六个，天天都看我。后头不说了吗？乌泱乌泱的、哦，还有观众。大客车啊，好几辆到这儿停住，下了一个电镀杆飘红旗那个领着。哦，后头戴小黄帽、戴红帽的那个出来，领到您这儿。大伙儿看啊，嗯，就这玩意儿。哎，啊，我们上车吧。不是您，不是。就我都太抖了，什么叫这玩意儿啊？你说这是逛天桥看玩意儿，对吧？哎，这不光有您啊，还有别的，都是。哦，那这么一说，看就这玩意儿、哦、啊，明白了啊。啊，上车吧，上车吧。嗯嗯，当然了，大家对您这片心意呀、啊，那也是让你特别感动的。哦，您算吧，您在那儿演出，就在您的场面桌前面、嗯，老常年有一个这么高。这么憨的一个饼干桶，没有盖儿啊，就常年在这放着。我弄这干嘛呀？大家对你一番心意呀、啊，能白看吗？哎呀，5毛的，1块的，吃半拉的饼，嗨，大葡萄。哎，行了，我说您等等吧，这艺术家，不是什么，这不要饭的吗？这，就大我的意思说，就是有一块饼。人家自己舍不得吃都给你，这观众这么爱我，就这么一片心，兜里有5毛的，自己舍不得花都给你。
这20年以后，这五毛还值钱？哎呀，这像五毛就五毛，都是亲友的一块，都给您扔到那饼干桶里。行行行，这就行了，这就这大家对你的爱呀、啊，他喜欢我吗？你不能辜负大家的一片心呐。那当然了。散场以后，大家都走了啊，你蹲在饼干桶这儿，五毛的一块都敛出来，拿皮套弄好了，半拉饼。哎。哎，这还有葡萄，不嗨的，等等，我这就这样，不还是要饭的吗？这个，这等我还吃，你不是都吃，我那饼要馊了，你也不吃，这是吗？这我您这么说，我太惨了也。要不你就不要那五毛一块，你都不要，你不辜负人一片心吗？那小孩带储蓄罐来了，夸摔开了，零分钱都给你搁里了，你对得起人孩子这片心吗？哎，这也是心意，这都是观众对你的一份爱嘛。哎，我得从这方面去想。对，人给你扔个10万的，他一个月挣多少钱呢？这倒是也对不对太多了啊，这就行了。大家都走了，嗯，你把这该连起来的连好了，是该嚼的都嚼了。哎哎、你真饿了、啊。有一个观众没走，哎，还有观众呢，远远的站在这儿，深情地凝视着您。你看这忠实的观众，是一个长发披肩。浓眉大眼，20来岁的姑娘，这那么喜欢相声，穿了一个白色的连衣裙。啊，行了，您就说就行了。啊啊啊啊啊！远处静静地望着您。啊，大家都走了，悄悄地走到您的身边，对你诉说衷肠。这姑娘有事儿。姑娘喜欢上您了。什么什么？就是这姑娘啊，爱上您了。不，您这是人家20来岁姑娘喜欢80岁老头，这是没有这事儿，哪儿？刚开始人是喜欢您的艺术啊，一来二去的时间长了，被你身上的魅力所吸引呐、啊。姑娘20几岁初恋呐，哦，还没搞过对象啊，没谈过恋爱、啊、哎呀，就仰慕您。是啊，走过来以后跟您说出了自己的心里话。当然您的一生婚姻十分的坎坷。哎，也是、嗯、5岁的时候家里给定了一门娃娃亲。哎，那年头可不全这样吗？5岁的孩子懂什么呀？什么都不知道。当然了、嗯、逢是这路娃娃亲，女方要比男方稍微大，她得照顾我呀。那年您5岁，是那姑娘是34。哎，属猪的吗？行了，我找一大妈来是吧？你是不乐意啊？肯定不乐意、啊、可是你又小、嗯、又不懂、嗯、等你17岁的时候跟这个人离婚了。那肯定到不了一块儿。那这22岁的时候、嗯、谢老师谈了一回恋爱。哦，还自己搞的。后来结婚了、啊、这就挺好，两个人特别的幸福。呵，4个月以后、嗯、他媳妇跟街坊结婚了。哎，我这事儿怎么这么真的难呢？你说。所以呀、啊，您对爱情是心灰意冷。我看破红尘了。我从22岁到80岁，您一直是一个人生活。一个人倒省心。这个姑娘的话，开启了你的心扉，啊，唤起了你对爱情的向往。这我也有20次青春啊！这是。姑娘挽着你的手，啊。在天桥广场上轻轻地漫步一圈儿，一圈儿，又一圈儿，就看着这饼干桶。你们忘记了刮风，忘记了下雨，两个人都说出了自己的心里话。太投入了。最后你们商商量量决定第二天上午登记结婚。我说这您等那儿吧，这也忒快了。你什么叫这就姑娘乐意呀、啊？哦，这姑娘乐意，乐意呀、啊。哦呦，第二天早晨起来，嗯，您洗了洗脸，好人洗回脸，刮了刮胡子，就是我80了也得精神精神。嗯，穿了一个短袖的红色唐装。哎。我说您等等，我有长袖了没有啊？
啊，没事，我弄一短袖的干嘛呀？是，你也觉得这么正式的一天，嗯，好像穿一个短袖的不是很正式。是啊，你又带了一副套袖。哎呀，厨子出身，看这意思，精神多了。那行行，赶紧去吧。按说，嗯，登记完了就应该准备晚上入洞房了吧。这多好的事儿！这。但您是艺术家呀，您心系观众啊。我还惦记那六个人呢。啊！哎呀，你不能让他们失望啊。哎呀，这我想的忒宽了呀。你还要坚持当天下午去天桥广场演出。你我对观众可真心呢，这是。要不怎么您是泰斗呢？哦，行了，这够泰斗的了。正在演出呢。嗯嗯嗯。在天桥广场的外面驶来了一辆加长的凯迪拉克车。哎呦，这可是好车啊。停车之后打开车门，由秘书小姐搀出一位老先生来，鹤发童颜，西服革履，手里拄着文明棍儿，分开这六个人走到了你的面前。这六个人还没走呢，你说爱你啊，喜欢你，快回家歇会儿。你愣住了，我不认识这个人呢，是来找我的吗？这开那么好车。老先生乐了，谢老西呀，你看还认识，你不认识我了啊？你看还不是咱这儿的。我很喜欢你的艺术。哦，爱相声。替我介绍一下啊，您说，我不是此地的人士。啊，那您是哪儿的马粪呢？我这个普通话讲的不好。那您就别咬言杂字儿。我不是此地的人士啊，您就往下说就行了。我是在南阳那边生活。哦，华侨。我的爷爷小的时候到南阳去发展。哦，现在我的孩子们都在那里。嚯，系带银。哦，在外边，嗯，我有一个橡胶林。嚯，一个轮船公司，呵，海几门还有出租汽车公司，我这可不是一般的了。看了谢老西很久啊，很喜欢谢老西的艺术啊，相声吗？打算请你到我们那里去发展。哦，上那边演出去？我们生意人很讲究合同啊，信誉吗？话要说到前面啊，说您一去十年。这一猛子就十年呐。演出安排得很紧张。嚯，你没有时间探亲。哦哦，我们也不安排你带家属。哦，十年一共1000万美金。哎，我到那儿去十年给1000万美金。你见过1000万美金？这哪见过呀，你连1000万美金的画都没见过呀。也不，我都不敢想啊。1000万美金呢，那得马多大堆儿啊，这是花不完你就死了。哎，您这话怎么听着，这是就是你到死都花不完呢。您别说反正话行吗？您就是钱多呀。啊，您是顺着说。嗯，老先生说了，嗯，你要是愿意的话，现在跟着我坐地铁，嗯，到灰机场。等等，啊，我说大爷，您等等，您这凯迪拉克在那搁着，您还没事坐地铁去？我们南阳的人很环保，我们这里有婚公司。这哦，来人就给开回去了，搁到婚公司。哦，那么回事，那您就坐地铁。你愿意去吗？那去呀，但大还不去？1000万美金呢？1000万美金的确很诱人呢。太多了。不过你别忘了，怎么？你的家里还放着一个长发披肩、浓眉大眼、20来岁、初恋还没跟你入洞房的小媳妇儿呢。我把这茬都给忘了。人家是真心实意的把自己交给你。是是，这我知道啊。你怎么办呢？哎，一边是金钱，一边是美女。谢老师展开了激烈的思想斗争。您别说，还真让我为难。这是脑海里出现了两个人。谁呀？这边是穿着大褂的谢老师。
啊，这边也出现了一个穿着大褂的谢老师。他们俩的区别是，这边这个拿着个叉子长个犄角。这什么意思？我去，你不能去。我去，你不能去。激烈的思想斗争。哎呀，这是思想。后来谢老师告诉自己，嗯，男人要有事业。这话还真对。一个有事业的男人才配有家庭。是，我要去赚钱。哎，去，决定去赚钱了。嗯，怎么去？新媳妇托付给谁呀？也是都登完记了，您说。在中华人民共和国境内，缩小到河北省，具体到北京市，您上无三兄，下无六弟，既没有亲戚，又没有朋友。搁着全中国，您就认识我这么一个朋友。您说，您把那长发披肩、浓眉大眼、二十来岁、初恋跟你都没入过洞房的小媳妇儿托付给谁？这就别商量了，只能托给您了。托付给我啊？你放心吗？那我放心啊。咬着牙说话，好像不放心。行了，是甭好像，凭什么把小媳妇托给你呀？还凭什么？啊、你当托付给我，我轻松啊？等，我是责任呐、啊。你交给我了，你走了，别说他了，你走都是我操的心。给你买的皮箱，换的新衣服，里边什么牙膏、牙具、睡衣，都是我给你花钱买的。啊。亲自把你送到飞机场，看着你过了检票口，到里头隔着大玻璃看着你坐的飞机徐徐起飞，我放心多了。怎么一块石头落地了？回来到你家里一看，指着一个饼干桶生活的家里，那叫家吗？生活惨了点。小媳妇一个人坐在这儿捏呆呆发愣。嗯，我把她留在这屋里头。你在中国相声界干了一辈子了、啊、是你遭多的恨呢、哎、你走了，小媳妇留到这屋里，中国相声界团结起来到你们家解恨了，你受得了吗？ 我怎么得罪这么多人呢？您说这个，我得为他的安全着想 啊，不能把他留在屋里了。哦哦，我得远远的给他牵到一个安全的地方。哦，清静地方。对，哦，那是买了两张火车票。嗯，我亲自陪着他。 是北京到邯郸的。嚯，河北省了。到了邯郸以后换长途汽车、哎、走武安歙县进山西，有一个地方山西省黎城县东阳关镇早镇村，在那儿租了一间房。不不不不，您等那边，您这是不是远了点儿啊？清静安全呢、啊，妈，这房子后边是茫茫的太行山脉，前边是万丈悬崖，进出只有一条小路。当年鬼子都没找着，可能我看他安全呢、啊、是安全，没人吗？搁在这儿我就不管了吗？嗯，我得花钱呢。哦，你这地方能有什么呀？是，哪叫大衣柜，哪叫炕柜，哪叫板凳，哪叫桌子，哪叫电视，都搁北京买的。哦，买完以后装了一大卡车，我亲自押的车到邯郸，到了邯郸以后又换车走武安歙县山西省黎城县东阳关镇早镇村。哦，到了那个小院边上，我一样一样把东西卸下来，到这儿了敲门。什么？嫂子，我这个家具什么的我都买来了啊，哈，马的可是不少，我不进去了，一会儿你出来一样一样往里搬。哎，这我走了啊。哎，不去，这你等等，什么呀？你这是家门口东西你搬进去，进去呀？我啊，进去？你可不进院啊？哎呀，你回回你呀、啊，这怎么会回你呢？哎呀，他那个年纪，我这个岁数，人嘴两张皮，里外都使得，有个会说不会听的，我跳进黄河洗不清啊！我得顾及这个。这朋友交的，人家要的是脸面。嗯、哦，我不管了吗？就去一趟吗？嗯，第二趟哪叫被货，哪叫褥子？哎呦，
什么叫枕头，哪叫枕套，哪叫窗帘，哪叫被罩，全想到了。哎呀，都买完以后搁北京买的，嗯，装车开到邯郸，嗯，到邯郸换车，走武安涉县进山西，嗯，山西省黎城县东阳关镇早镇村。呵，您倒熟了那儿。到那地方，呵，把东西都卸下来，马的跟小山似的，嗯，过去敲门，嗯，哎，嫂子，哎，我你这，那个东西都拉来了啊，可是不少，我这就回去了。出来你自己慢慢往里倒。不是，我不是说你，哎，我是跟你说，你看你那么多东西让他自个儿怎么弄呢，你就帮着弄院里不就完了吗？我进院里啊。哎，你回我呀你啊。你想的太多了，你这他那个年纪，我这个岁数，人嘴两张皮，里外都是的，舌头根子底下压死人的，有个会说不会听的，我跳进黄河洗不清啊，我得顾及这个。这捧人要的是脸面呢，这真是的。两趟之后我就不管了吗？还得去。什么叫豆油，哪叫挂面，什么叫鸡蛋呢，啊，生活日用品 啊我都得预备呀，啊，是是是，北京买好了，装车到邯郸，嗯，到邯郸换车，嗯，走武安涉县到黎城，山西省黎城县东阳关镇早镇村。跟您真熟这地方。起来，哎呀，麻的跟小山似的。嗯嗯，过去敲门。嗯。哎，东西都拉来了 啊！我不进去了，我走了，自己慢慢往里倒，走了。哎哎。我这不行，这个怎么了？你跟我媳妇说，你满脸跑眉毛，这是什么？你这是？他在那儿一个人住着闷不闷？可不就他一人，那还不闷吗？出来进去，我不给他逗个开心，解个闷吗？哦，就为逗他，要不他一个人多没意思啊！真是，是是是，是不是？那对对对，嗯，走了，嗯，简短截说啊，九年零八个月。哦，眼看你就要回来了，这就行了。先拍了一份电报，哦哦哦，告诉我哪天回来，多少号的飞机。是是是，你说我拿着这张电报，我要再不到你家去，这就说不过去了。这你得通知他一声，无论如何得到家送个信儿。对对对，这肯定得应当去。买张火车票，嗯，拿着这电报，嗯，走，邯郸。哎。武安涉县，好，山东省、山西省黎城县东阳关镇早镇村，您就到小院就行了。啊，到小院这儿了，嗯，掏钥匙。哎，什么？哎，不，这回来，这敲好几回门，你有钥匙啊你？房都是我租的，我不得留个备用吗？万一有个什么特殊的事儿，他出不来，我进不去，这不要人命吗？哦，防备万一。对呀，啊，这倒是，嗯，门掩上。这屋门进去一看，你媳妇儿在屋里头坐在炕上，正给孩子喂奶呢。哎，都有孩子了，鞋褪下来，上衣一脱，扔床上，上炕，倚着这被窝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两天腰疼，哎呀，哎呀，小潘，小潘，喝杯水去。金莲，哎，动弹。我媳妇潘金莲是吧？好，重名，重名，重名，赶紧去。嗯。哎呀，现在抱起来吧，一会儿弄哭了，抱着吧。哎，自己看，那个货要回来了。哎。什么词儿这是？怎么办吧？媳妇儿人真举起，那玩意儿该怎么办怎么办呗。反正皮霜我已经买完了。够狠的办事儿啊！胡说，有事儿办事儿啊！你说那个不咸不淡的话有用吗？正说着话呢，滋妞一下门响，大儿子回来了。嗯。哎，我就爱这孩子啊！背，嗯，个书包，嗯，进来了，看着我，爸爸，嗯，还他妈叫爸爸呢！再他妈叫爸爸就出人命了啊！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
别哭别哭，给你擦眼泪。哎呀，听我告诉你话啊，过两天呢咱搬家回北京啊，然后呢再过一段时间呢咱们家能来个人，就是留分头斜了眼儿满脸褶子一老头，跟他叫爸爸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你亏心，不要紧的，也就一个礼拜呀，你妈就把他弄死了。嗯，别叫错了，记准了啊！你要叫错了，我把你撕吧撕吧喂鹰吃。嗯，行，那小子不用说了，小子怀抱着还不懂事呢。哼，好，没过多少天，搬回北京来，屋子重新装修的，到飞机场把你接回来，在饭店摆下你洗尘的酒宴，当间来一大火锅子，转圈都是菜，你跟你媳妇坐在上手，我坐在下手，这边是大儿子，这边椅子上放个摇篮，里边是小儿子，你滋溜一口酒，吧嗒一口菜，你不美吗？美，我这朋友你不得交吗？交，得交啊！教我教你奶奶个孙子。我打死你都不多，我告诉你，你这准我见过伪君子。我怎么伪君子了？你怎么为了你我花钱无数啊，我一天一天不进去啊，不进去了，一宿一宿不出来了，你还行啊，一天一宿。我见过你这种人，嘴上说的好听，您走您的，媳妇交给我，您放心，我要的是这个，就他妈你这个还不如我这个呢。说孩子怎么回事？不说今儿我打死你！我告诉你，说，那孩子是我的。等会儿再说。等，孩子是你的，孩子是我的。你走那年你多大岁数了？80啊。回来你多大岁数？90了。你90岁了，你入洞房了吗？回来你一手抱着钱，一手抱着30岁的小媳妇儿，你倒是有那心呢，你妈没那力了。我上新兴医院不行吗？这个。别人有个百年之后都有个摔盆的，有个打翻的，你呢？充其量腿上给你贴俩贴饽饽，喊个狗把你薅出去。这么惨呢？我这咱俩是朋友，我看不了你这个呀。我们家孩子多呀，我跟我媳妇打了一架，挑了两个好的送到你跟前来，跟你叫爸爸。你回来了不闻不问的，张嘴就骂，抬手就打呀！我为交朋友吗？我这一颗心我不喂了狗了吗？我活着干嘛呀？我呀，我死在这儿得了！哎，别介，哎呀，别介！哎呀，你干嘛呀？你这是深怨我，我也有意思吗？行了，你不问明白，上来就动手，我这脾气，我说兄弟，行了，你别生气，怨哥哥我了，行了。怨哥哥我没听明白，也怨我没说清楚。哎呀，兄弟，你说清楚了。我说清楚了。说清楚了。这孩子是我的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可是你媳妇生的。还得打你。